邓小平那个时候就有了苗头了，但是就是我在国内的时候就有了苗头了，就是我在书上写了，当时我们在总参装备部嘛，总参装备部的时候呢，这个邓小平的女婿贺平啊这些人，他就已经有贪污的行为了。嗯，但是他们那个时候的贪污的行为呢，就是倒卖军火，吃回扣，还没有什么买官卖官这些事儿没有，就是说他把军火卖给两伊，就是伊朗和伊拉克，嗯，然后呢，卖给沙特，然后呢，他们在就是利用这个国家机器在做交易的时候嘛，他们就吃了回扣，这是开始，这就是。军内贪腐，应该说是军内，就是我所知道的吧，军内贪腐的开始。所以我跟这个邓小平啊、杨尚昆啊这些就是关系越来越紧张，也是因为这个军队做生意这些事儿开始的。到六四开枪以后，这个形势就完全变了，这个就是明目张胆的。就是我在上一封信上说，我说就是权力明目张胆的转化为金钱进入流通领域，就是短短的几年的时间，整个的党政军就完全垮了，因为他没有信念了嘛，没有信念了，你干嘛要当共产党啊，干嘛要当官啊，他就是个贪污嘛。所以江泽民呢，就是说闷声发大财。江泽民何德何能啊？他当什么总书记啊？他就是，就是大家一起贪，闷声发大财。他把这个党政军拢住，就是靠贪污啊。那么到了习近平呢？习近平看着就是说不反贪就完了，所以呢，习近平。就反贪，但是他怎么反呢？很难啊，因为你现在无官不贪，你不是把所有的官都捉起来吧？嗯，